我的青春密码给你。自己会喜欢尝试各种各样的发色。自拍还是他拍？他们都说他拍比较好看。刷 ins 还是微博还是玩游戏？都会刷。平时的爱好是什么？平时会创作，写词啊，写曲啊，然后看书啊，听歌啊。休息的时候会做什么？休息的时候一般就是睡觉。造型的话就是我觉得百变嘛。爱吃的食物？青菜炒牛肉。知道粉丝是怎么给自己应援的吗？知道。举例一下。就他们有很多各种各样的应援方式啊，比如说会来现场看我演出啊，会写信给我啊。知道饭圈用语吗？知道。蔡徐坤了解一下。自己的粉丝适合用什么产品？我代言的产品。